回家隔离什么？隔离自己的老公那个兄弟姐妹啊，都住一起，这不是害人吗？那他这个东西是自愿的，我们给他提供的有酒店隔离，有项目隔离，他自己回去那就叫自己。因为你没给人家发那个隔离费，所以人家就回去了。这个隔离费我听说是你们，我现在都还在统计，那怎么发呢？我现场是猫是狗来个人我都给他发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你看看他们那边的，天天打110都上来了。打110打120都没用。黄陂那边人家100多人，今天刚才就在你们大门口啊，现在扯皮在啊。扯皮扯呀！谁说这笔钱不发了？哪跟你说不发了？不是要钱，我们现在要隔离，要对自己对家人负责啊。不能这样搞啊！这样子武汉市花这么大的代价，把大家都封起来，我们这边雷神山这边是无所谓一样的感觉。那你觉得你有什么建议？我们应该我的建议是每个人必须隔离才能走。在哪隔离呢？那你们想办法噻，你喊我们来做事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想？想办法呀！我们现在都说了有集中的隔离点，去了直接隔离啊。在哪里啊？你是跟谁说的？你直接报复谁啊？我们这边那么多队伍，问了那边人，他说不管，他不管，他说你自己搞，自行回家隔离。那我说隔离费呢？他说没有，但是隔离费我听说你们还没安排。我听说隔离费你们那个中介已经付到这些公司了去。没有付的，只有一个搞违规的，他已经付了。现在我就在排查这些东西，他付的就付了，剩下的所有东西都在我拿。红宝有没有隔离费？那你红宝有没有隔离费？你查一下。没有。什么没有？没有。没有报到我这儿来，你这个东西不是说，我问你。但红宝这700多人都已经出去了。你找你们组织，我下面那么多工程局，我工程局下面那么多单位，我单位下面那么多层层转播，我是不是拿个电脑，每个人去了现场围着一个圈，我说来，你知道我肯定是。你们既然请了这些人，就要对这些人走向要负责任。你不然的话，这些人出去一个，那都害死人。这个雷神山是个最危险的地方，现在外面还干净了，那你们不管算了吧。